今天给大家看看我们平时给苹果手机更换电芯的基本流程。更换电芯就是保留你电池上的原装排线，更换掉储存电量的电芯，这样手机就不会弹窗，续航时间会更长。更换电芯的同时，我们会给听筒、喇叭、充电口、清灰以及手机内部清层触胶。最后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不管你的手机维修什么问题，这些都是我们平常的基本操作流程。